谁也谁锁定我。你不要破坏我。学起蔡依林的美人计，自棒棒糖分家后，即将率先举办音乐会的王子和小杰，这回不仅找来永远堂主范玮琪站台，更要大秀舞技苦练9令的 voguing 舞。我跟你讲，我的那个柔软度差不多比王子还要再烂个大概有吗？2倍吧？怎么可能？真的，我刚看他这样折来折去，我觉得哦，你进步了。有吗？对啊，我一直觉得你跟我 level 差不多，没想到远远的在。没有。这支舞是要注重在于他的表情跟那种放电很妖媚的感觉，然后。我就在揣摩这个。此外，谈起在非国人质事件中不幸丧命的两小妹妹，二棒更表示，音乐会上唱片公司也将特地为她留下 VIP 座位。之前有一个两小妹妹，她要买我们的音乐会的票，那我们也会留一个第1排的位置，希望她可以跟我们一起同乐。那也希望说她那天可以玩得开心。